台上哦，可以有音乐，然后等一下还有非常璀璨的烟火可以看。那我们是高人爵士乐团，我是节目主唱 Crystal。不好意思，我小小插播一下，刚刚有上台表演那个烟火舞的大朋友小朋友啊，我们可以到后台领取奖品哦，有奖品要送给大家，不要错过了。邀请 Dorian 带来美妙的爵士乐曲，掌声欢迎他们。首张经典的爵士歌曲，基本上对于曲目会是比较